更多，但是还是无法上传，因为平台的一些规则也不能做一些详尽的展示，还望大家理解，有什么不明白的都可以在评论区下面留言，我会给大家一一回复。好，喜欢我的分享，右下角这里别忘了给我长按3秒点赞助力，非常感谢。下期再给大家分享更多精彩好玩的魔术。大家好，我是杜鑫，下面教大家一个非常神奇好玩的穿越魔术，就是说我可以让这枚硬币穿越玻璃杯。好，我们来试一下，1、2、3，瞬间穿越。厉害吧？好，大家喜欢这个魔术，右下角这里长按3。